本地科研人员发现了一种可有效治疗严重疟疾以及抗药性疟疾的潜在治疗方案。这个方法可以提高病人康复的几率，以及降低发生更严重感染的风险。记者李来林报道。在疟疾感染初期，自然杀伤细胞如果发现受感染的红血球，就会进行清除，有效控制疟原虫的增生繁殖。不过，每个人的免疫系统不同，因此有些人的自然杀伤细胞不会被启动。本地科研人员通过4年研究发现，自然杀伤细胞内有种名为 MDA 基因5抗体，用以启动细胞。而 MDA 基因5抗体量越高，越能更好对抗疟红细胞，因此可通过药物人为启动。这个药物的作用在那个 MDA 5受体，能够加强那个自然杀手细胞，杀死疟红细胞的效率。以往的药物呢，都是作用在杀疟原虫，用这类药物都会产生那个耐药性，而我们的发现则针对强化那个人体自身免疫，而这一方面来对抗疟原虫则没有了那个耐药性。 Our finding can have applications for other infectious diseases, whether it's dengue or TB, by helping the NK cells to recognize these foreign infectious diseases more effectively, they would help the immune system to mount a better response. 目前要将药物制成成药用于医学还有待时日，不过科研人员指出，目前医院可以通过检测病人体内的 MDA 基因5抗体的高低来对症下药。新传媒新闻记者李来林报道。